走在红尘俗世间，谁的呼唤绕在耳边，那么熟悉却又遥远，为什么痴心人初见难相见。徘徊在起风的屋檐，谁的叹息飘在风间，那么无奈却又无悔，多少前世缠梦等待今生缘。就算换了时空变了容颜，我依然记得你眼里的依恋，纵然聚散有命，也要用心你跟喜春住，我跟明光找个地方挂单。不，我要你一起住。哥哥，我是个和尚，和尚住店我怕遭人议论。怕什么？你不是说一切为心造吗？你认为它是个客栈，它就是个客栈，你认为它不是个客栈，它也可以不是客栈呢。啊，这哎呀，这么点小事你也要这样，那你还参什么佛呢？你就依我一次嘛，我真的走不动了啦。好吧，我们住店。哎，客官来来来，哎，里边请里边请啊，要吃的也有啊，要住店也行啊，哎，来来来，里边请里边请。啊，阿弥陀佛，总算见到床了。哥哥，我看你就不用再跟玉林师傅耗下去了。明天啊，咱们就雇车回顺治王府吧。这种苦您吃不消的。胡说，我偏要跟他耗，直到他回心转意为止。那你有把握他会回心转意吗？人心是肉做的，我这么真心的对他，他为什么不会？好吧，但愿他不会不知好歹喽。哦，对了，世道崎岖，人心险恶，咱们出门在外，处处都得小心谨慎。往后你不要再喊我格格了，免得招摇。不喊你格格，那我喊你什么？喊小姐吧。是小姐。这里的景致真好，可见得店东为了招揽顾客竟费了不少心思。明光，你要不要来看？续十米，客在人间走这回，未曾生我，谁是我？生我之时，我是谁？长大成人方是我，寒眼蒙蒙，谁是谁？不如不来，又不去。来时欢喜，去时悲。悲欢离合，多劳虑。何日清闲，谁得知？若能了达僧家事，从此回来不算迟。世间虽此出家人，
无忧无虑得安。口中吃得清和米，身上常穿百纳衣，五湖四海为上客，皆因风势重菩提。阿弥陀佛。嗯，你这个和尚三更半夜的到这儿来干什么？还不快点离开。大千世界谁能来谁又不能来，这位施主说话未免太盛气凌人了吧。住口，叫你走你就走，你啰嗦什么？王安，不得无礼。公子退下。是。对不起，下人无状，还请师父海涵。阿弥陀佛，过去心不可得，贫僧不会记在心上，贫僧告退。啊，师父请留步。施主还有事吗？在下姓王，单字行痴，请叫师父上下。贫僧玉林。玉林，玉林师父宝刹何处？江苏宜兴庆山崇恩寺，住持方丈上天下引，乃是家事。原来玉林师父是崇恩寺大德高僧，失敬了。不敢当。敢问玉林师父，因何不在崇恩寺清修，而来到西湖呢？贫僧只是行脚重游，路过此地。公子你呢？哦，在下世居北京，因闻江南风景秀丽如春，故而慕名前来一游。公子因山水而来，为何又感怀身世之叹呢？玉林师父，难道不觉得人生如梦，万物皆空？再好的山水落世无常，再尊贵的生命也不过是来来去去，一看痴迷吗？公子以痴迷比喻人生，又以行痴为名，莫非公子的姓名是便于行走而起的？和尚，你少在这自作聪明了。我们家公子。住口，这哪有你说话的地方，还不给我下去。是。玉林师父明察秋毫，在下真是佩服。在下隐去真实的姓名，却有难隐之处，还请师父见谅一二。不敢，姓名的用途只不过是便于称呼而已。有道是众生平等，不论公子是谁，对贫僧而言都是一样的。好，好极了。师父之言甚得我心，此刻更甚加重。师父如不嫌弃，可否移驾在下下榻之处，容在下向师父讨教？啊，讨教不敢当，相逢自是有缘，公子诚心相约，贫僧乐于奉陪。如此，玉林师父请。阿弥陀佛。王安带路。是。七情六欲之中，你管他在哪里？悟道的人有没有喜怒哀乐呢？什么叫做喜怒哀乐呢？山河大地是为妄念而生，如果妄念没有了，那么山河大地还有没有呢？如果你从梦中醒来，梦里的事情是有还是没有呢？有道理。那我再请问，
道在何处？就在眼前。我怎么看不见？你因为有我，所以看不见。我有我，所以看不见。那么你看得见吗？我除了有我，还有你，更是看不见。那如果没有我，也没有你，是不是就能看得见呢？如果我们都没有了，那又有谁看得见呢？对呀，妙极了。玉林师傅，我和你真是相见恨晚，要不是我，要不是我俗世未了，我还真希望能够拜你为师，出家为僧。公子既然有出家为僧之志，尽可放下一切，为何有俗世之虑呢？放下谈何容易，全天下的人都可以放下，只有我不能。公子何出此言？因为我公子既有难言之处，贫僧就不再追问了。但愿心中有菩提，在家出家皆一般。公子你无需再烦恼了，留待他日有缘再说吧。贫僧告辞了。师父，为何去心特急呢？公子，天都亮了。真的，天都亮了。我和师父谈得高兴，连时间都晚了，但不知何时有缘能再相约呢？有期之约还叫做缘吗？啊，太俗了，太俗了。什么人？站住！哎，你是谁啊？凭什么冲着我们大呼小叫的？你管我是谁？叫你们不要乱闯，你们听不懂吗？惊动了我们家公子，你们谁担待？我担待。你？你是谁啊？你不配问，就算是你们家公子，也得跟我磕三个响头呢。大胆，在此胡言乱语，你不要命了？哟，你吹胡子瞪眼的吓唬谁啊？喜春、明光，咱们就进去，看看谁敢要我的命。站住！你要再上前一步，我就不客气了。你想怎么样？我，住手！硬！哎呦！公子失敬啦。公子，哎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！害得我们阁，我们家小姐到处在找你。玉林师傅，我还以为你一个人走了呢。怎么会呢？我是和这位王公子在谈论佛法。玉林师傅，这几位是？他叫明光，是我这次行脚云游的小沙弥。这位是我们崇恩寺的大施主，这是他的丫鬟喜春，我们是在中途相遇才结伴而行的。早知你有同伴，刚才就不应该强留，如今害得他们无端担心，倒叫在下我失礼了。失礼算什么？你弄了个人在门口见人就骂，那才真莫名其妙呢。你小姐请息怒，下人无知冒犯，有什么得罪的地方还请小姐恕罪。算你识相，要不你的罪过可大了呢。是是是，小姐不就既往，在下感激不尽。玉林，我们赶快走吧。好好好，王公子，贫僧告辞了。幸会。朕为土地山河主，忧国忧民事转繁，百年三万五千日，不及僧家半日闲。皇上，您还是王安，你怎么又忘记了？奴才该死。奴才，皇上，你到底什么时候
才能不提醒朕是一国之君。皇上，公子，我算了算了算了，我游兴全无，你去收拾一下，明天一早我们立刻回京。是。明官，你吃那么多干嘛？不怕胀破肚子啊？啊，吃饱一点，免得路上万一划不到斋饭，又要饿惨了。有道理哦，那你就多吃一点吧。嗯，来，谢谢你啊，公官，你慢走。来，再来两个馒头。我吃不下了。真的？嗯，那我们要走了。嗯，好。喜春，叫小二。小二。来了来了。哎，东西全准备好了。哎，啊，这是什么啊？斋饭呢？我可不想要再吃要来的饭了。哎呦，你们怎么不早说嘛？害我把肚子撑得那么大。活该，谁叫你自作聪明来着？好了，我们走吧。嗯嗯。哎，客官，谢谢啊，谢谢，慢走慢走。都安排好了吗？都安排好了，看样子是块肥肉，不过他的跟班看上去像个练家子，怕什么？到时候照样叫他躺下。小二，备房。哎哎，好好，来来来。上面有凉亭哎，玉林，我们上去歇会儿啊，走吧。哦，哎，玉林师傅，我们可不可以去？啊，谢谢师傅。哥哥坐。哎呀，真是累死了。哎，这荒山野外的，连水都没得喝，还说喝水。有个地方歇歇已经很不错了。玉林，你打算去哪里啊？我想先到普陀山，然后再去五岳、峨眉、九峰等各大名山去朝圣。哎，那我们去长江好不好？我听说那儿的风景好美哎，要不……喂，我们去桂林，人家说啊，桂林山水甲天下哦。哥哥，我是行脚参佛，不是去玩的。你没去。既然没去，你为什么不回去呢？哎，你别又想撵我走啊！师兄真是害苦了我了。你说玉兰师父啊，他害了你什么了？要不是他害我，又怎么会跟你串通好了，把我骗到那条路上去跟你见面呢？哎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可是打从离开顺亲王府到现在都没见到你师兄呢。哦，真的吗？嗯。那你怎么知道我出来行脚云游呢？哦，这倒是我逼你师兄说的啦。哦，奇怪。师兄怎么会知道呢？我刻意瞒着他呀。难道师父说对了？我真的瞒不住他。玉林师父，我说玉兰师父有神通吧？您还不相信呢？什么？玉兰师父有神通？哎，你别乱说好不好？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哎呦，你怕什么啊？有神通又不是闹鬼。玉林，照这么说。玉兰师父很有可能是故意跟着你的。他跟着我干什么？哎，说不定暗中保护你啊。我何需要他保护？我又不是小孩子。话可不是这么说，他不是有神通吗？说不定
他早预先知道你此行会遇到什么危险呢。爷，格格，被你这么一说，我好像觉得玉兰师傅就在附近。哎，好了，不要越说越悬了，我们走吧。嗯，好。嗯，你们怎么了？哎呀，你们真是的，我师兄不可能有那么神的。如果他真有那么神的话，我的脑袋让你们当木鱼敲。嗯。真是的，我师兄不可能那么神。如果他真的有那么神的话，我的脑袋给你们当木鱼敲。嗯，师兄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嘿嘿，我要是不在这儿啊，你们都倒大霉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们走的这条路是凶路啊，路上无鬼独道啊，走上这条路啊，哎，你们是死定了。哎，喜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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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吧，这就叫五衰现象，往后啊更是凶多吉少啊。喜春，我劝你们还是改路吧，走别的方向吧。玉兰师傅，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哎，我可是灶王爷上天，有一句说一句哦。哎，这信不信那可就有你喽。好吧，那我们不去普陀了。玉兰师傅，既然你来了，那我们就一起走吧。好啊，嘿嘿嘿。不过话可说在前头啊，是你们邀请我去的，不要到时候说我赖着你们啊。哦，皇上，我们千里迢迢来到江南，你怎么说回去就回去呢？不回去行吗？不回去，难道那些凡人的事会没有吗？可是先皇驾崩不久，你把皇后降为静妃的事，皇后和那些王公大臣都有意见，您现在回去不又是一番口舌吗？哼，连一个皇后我都做不了主，我这个皇上还有什么好当的？不如出家算了。对呀，我不回去算了。皇上，王安，你回京面禀皇太后，就说朕觉得人生无趣，决定出家为僧了，请他另立皇阿哥玄烨继承大统吧。啊，皇上，使不得，大清江山得之不易，你如果不当皇上，那些个八旗将领势必又要大动干戈谋权夺位，到时候老祖先留下的基业，岂不要毁于一旦吗？坐也无趣，走又不行。当初真不应该生在帝王之家。奴才斗胆，还请皇上以大清皇朝为念。你起来吧。谢皇上。走吧。是一头肥羊，师兄，走这条路应该可以了吧？可以可以，走这条路逢贵人会大吉大利的。真不知道你葫芦里卖了什么药。哎，王公子。哎，玉林师傅，真没想到我们这么快又见面了，真是有缘呢。谁跟你有缘有方的？大胆，我们家公子是何等尊贵，岂容得你出言不逊？不逊又怎么样？再尊贵最多只不过是个不学无术的王孙公子，这些人我见多了，没什么稀奇的。你，哎，对对对对，他说的也没有错啊，你别生气嘛。这王孙公子不稀奇，皇上才稀奇，你说对不对呀？师兄，你怎么也跟着起哄呢？怎么了？我每次说实话，
就挨骂，我说哑巴总成了吧？玉林师傅，这位是？哦，这位是家师兄玉兰法师。原来是玉兰法师，失敬了。哎，岂敢岂敢，我就说嘛，走这条路啊，总会碰上贵人，没想到这么快就碰到了，我真是三生有幸啊。玉兰师傅，你不是说你要当哑巴吗？本来我是要当哑巴的，可是碰到你，你就不开窍的，逼得哑巴要说话呀嘛。什么？你怪我？啊，我。公子有埋伏。你们别怕，区区毛贼不足为虑。晚安，我再见。公子，这几个毛贼让小的应付就好。你不用担心，我自幼跟皇父习武，对付这些毛贼还是绰绰有余的。皇父，那他是何方毛贼？给我出来！好了，别费事了，快把手上的家伙丢下，束手就擒吧。舵主，舵主，舵主，好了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快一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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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别催呀，我只剩了两条腿，他要我要剩了四条腿，那不就快了吗？你找死啊你！哎呀，真世风日下，连和尚也那样欺负啊！我真是，好了，带你来，走，哎，快点，走，好，快点，这是什么地方？你们凭什么把我们抓来？拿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这你不懂吗？这叫绑票，写一封家书给你们家里要10万两银子来。见了钱我们就放人，见不到钱我们就撕票。大胆，连我们公子你也敢绑？难道你们眼里就没有王法吗？你给我听清楚，乖乖的给我写。还有你，你也给我写封家书，跟你家里边要5万两来。如果没有送来，你就陪我乐呵乐呵。我很久没有碰过像你这么漂亮的女人了。放手你！不要不要的。哦，和尚居然也懂得怜香惜玉啊！我看他是你的相好吧？哎，还有相好的。兄弟们，走！叫他们两个亲热亲热吧。是。兄弟们，来！我看这样子不过瘾。这样子吧，把他们俩的衣服都扒光，让大家开个眼界。喂！他是格格，没错，他就是顺治王府的真格格。你们要是敢动他一根汗毛的话，叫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哦，既然他是格格，那就更好玩了。兄弟们，走，给我扒！是，不要！站住！金兵舵主，不要！站住道！奇怪，他来干什么？把他们押入地牢去。是。
是了，没事就好，可不要硬撑哦。嗯，明光到这儿休息一下。哦，抱歉得很，因为我，你们都受到连累了。公子，你可不要这样说嘛，一世同求也算是有缘。哼，说得真好，世间的一切，无非是个缘字。只是我们这会儿，不知道是善缘还是恶缘。这个，你就得问问玉兰师傅啦。这玉兰师傅可是有神通的，要不然我们怎么会跑到这个鬼地方来啊？哎呦，喜春啊，这个节骨眼儿跟我讲这个，那不是叫我变成过街的老鼠了吗？哟，你怕什么？你不是说你遇到贵人了吗？你可以叫你的贵人保护你啊。喜春，住口！哎呦，格格，您受了这么大的侮辱，总不能就这样算了，好歹也要说他两句。好了，别说了。当心惹祸上身。哎呦，格格，你怕什么？在这儿啊，就算您最大，谁要是敢得罪你啊，就让他吃不完兜着走。喜春，你给我闭嘴！阿弥陀佛。请问，小姐真的是顺清王府的真格格吗？是又怎么样？宜得郡主真吉儿，叩见皇上，皇上吉祥。啊，您是皇上啊？快跪下，跟皇上领罪！啊！皇上饶命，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，皇上饶命！好了，不必如此，不知者无罪，朕不罚你就是了。奴婢叩谢皇上恩典。起来吧。谢皇上，谢皇上。奴才王安给格格请安，格格吉祥。啊，起来吧。谢格格。不客气。贫僧等恭请皇上圣安。师父免礼。哦，对了，你是怎么认出朕的？回皇上，刚才途中遇伏，皇上对王安提起您的武功师承于皇父，因而想起的。哦，原来如此，原来是朕一时大意，倒叫你给认破了。啊，臣绝无卖弄之意，请皇上恕罪。这是朕自己疏忽，怎么能够怪你呢？好了，你们就不要再提这件事了。如今我们身处险境，你们还是称呼我为王公子吧，免得节外生枝，徒增祸端。嗯，公子说的对，欺君误国乃抄家灭族之罪，那些强盗要是知道绑来的是皇上，想必会一不做二不休的蛮干，到时候皇上的处境堪虑，我们也会被杀之灭口的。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得赶快想办法逃出去啊。啊，对了，公子，他们不是让咱们写信吗？那咱们就写信吧。信写了，要他们送哪儿呢？紫禁城吗？哦，说的也是，难道就没有办法可想了吗？玉兰师父，这会儿神通都跑到哪儿去了嘛？他这个神通，没有因果强啊。哎呦，你说什么？你不懂是吧？那懂的人在这儿呢。我。怎么，寨主，你打算收山呢？咱们好不容易才有今天这个局面，为什么要收山呢？今天这局面有什么好？再怎么干也是打家劫舍，杀人绑票，都是一些见不得人的勾当吧。寨主，咱们是强盗，不干这种活干什么活呢？干正经的活，学赚钱的本事。我跟你说，缺德的事儿干多了，将来会背因果的。什么果？哼，因果啊，是佛家的话，债主啊要吃斋念佛了。完全是为了你们好啊，这坏事干多了，下辈子会坠入恶道的。哎，韩奎，继续说。是。舵主啊，事情是这样的。债主啊，想出了一个权宜之计，那就是啊，今后的买卖可以做，但是对象必须是为富不仁的奸商，最重要的，是绝对不可以杀人。
而且呢，就限定这种买卖只能做一年，一年内呢，大家伙都要学会赚钱的本事，啊，而且呢，还要吃斋念佛。吃斋念佛？吃斋念佛有什么不好？可以帮你们消业障啊。哼，是，属下遵命。玉林师傅，我这样做不知道对不对啊？是哎，你又没有受伤，这种时候你还睡得着啊？不睡觉干嘛？大眼瞪小眼的，多难过啊！我问你，你刚才说神通比不过因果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想知道啊？对呀。这个神通比不过因果呀，就是因果强过神通。你，哼！有人来了。饭来喽！啊，还有饭吃呀、啊！哎呦，真好哎！哎呦，都是素菜哎！哎，我看看，我看看啊！哎呀，都是素菜哎！好哎，好哎！哎，是不是你们知道我们这里有出家人，特别为我们准备的斋饭呢、啊？这是我们寨主突然规定我们要吃斋念佛的，所以我们才有这些斋饭的。啊，土匪强盗，吃斋念佛，哎，这倒是新鲜啊，怪事儿。请问你知不知道有个地方叫海龙寨？当然知道啊，我们这个地方就是海龙寨的分舵啊。真的？那我再请问你，端木海，他就是我们寨主啊。奇怪，你怎么都知道？我是你们寨主的好朋友。你是我们寨主的好朋友？对呀。不单是好朋友，我还照顾他爹呢。真的啦，他真的有照顾他爹，我们有救了。我依然记得你眼里的一二寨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啊，坐坐坐，大家都坐下来，坐下来听我说。来，你们刚才都已经听过了寨主的决定了吧？你说寨主要收山的事儿？不错，寨主打算解散咱们海龙寨，你的意思怎么样？这没关系，尽管大胆地说。我既然背着债主约你们来，就是想听听你们的真心话。属下觉得债主这么做很难让人心服啊。对，咱们海龙寨的天下是所有弟兄打下来的，又不是债主一个人打下来的，怎么可以他说了就算了呢？我们这个债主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怎么突然今天好端端的吃起斋来了？哼，你们说的不错，的确啊，这债主是越来越不对劲儿了。那你的意思是？真是。金舵主，你怎么说？那事成之后怎么办？事成之后，我当然不会亏待你啊。好，我干了。什么？玉林师傅在这里？是的，寨主。快带我去见他。是。寨主。把门打开。是是。
玉林师傅。啊。端木海，鼎鼎玉林师傅。寨主，请起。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我还叫过他爹呢。明光。哎呀，这个金舵主真是荒唐，真是荒唐啊！寨主，嗯，玉林师傅，怎么你也在这儿？金舵主，你看你干的好事，你看看你干的好事，还不跪下来给玉林师傅赔罪？得罪了，阿弥陀佛。就这么一句话算了。我告诉你，玉林师傅是我的大恩人，我要你备一桌斋宴，好好的为玉林师傅和他朋友压压惊啊。寨主，不用费心了，我等经过这一耽搁，已经延误了行程。寨主，不如现在就让我们离开吧。嗯，好，那我亲自送你们一程。去。寨主，我们还有随身之物。他们的东西呢？你们两个去拿。是。叫你做点事情笨手笨脚的，快收拾收拾。哦，哎，等一下。这是怎么这么久东西还没有拿来？金舵主，你去看看。是。舵主，你看，我发现这个。啊？拿个东西这么久？拖拖拉拉，你们在干什么？寨主，情况有变。变什么呀？变、啊、这什么东西啊？寨主，这是一枚田黄攀龙印，上面刻有大清国号。啊，大清皇帝在此，还不赶快跪下领罪。这端木海叩见皇上，万岁万万岁。端木海，立刻护送朕离开此地，尔等之罪，朕自当会从轻发落的。罪名遵旨。慢着，寨主，皇上不能放。喊鬼！寨主，你要是放了皇上，那不是明着把我们这些弟兄通通往鬼门关里面送吗？你没听见皇上刚刚怎么说的吗？要从轻发落啊！寨主，你相信吗？就算死罪可免，可也是活罪难逃啊！你，二寨主，请你放了皇上吧。贫僧愿意留下来做人质。玉林，哥哥，当前我们要以皇上的安危为重。我相信我留下来，寨主不会为难我的。好，那我也跟你一起留下。格格，好啊！你们不要在这自说自话了。我们留下你们干什么？韩鬼，你还要怎么样吗？寨主，此事已成骑虎，我看不如把他们通通给杀了。大胆，谁敢动皇上一根汗毛，我就让他横尸当场。你耽误什么？再多说，第一个拦你开刀。看样子我非杀你们不可了。寨主，看我的刀来。是。端木海，你要杀他们先杀我。好，既然有这份忠心，那我就成全你。你要杀他们，先杀了我。好，既然你有这份忠心，那我就成全你。端木海，你今天死定了。韩奎，我早就知道你有反叛之心。好极了，那咱们今天依次解决，上！
你们束手就擒吧，要不然你们马上就变成马蜂窝了。你，大木海，我数到十，满十之后，你们还不放下武器，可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一、二、三。晚安，你带着皇上离开，这里由我来统。不，是。强弩之下，你必死无疑啊！皇上，你不要管我了，再晚就走不成了。站住！六，师父，你替我照顾明光，我对你心动，就让我做一次光彩的事吧。八、九、十，走。玉林国史是清朝初年帝王和全国民众的老史，现在以电视剧演出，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匡正社会人心，增加人讲道的勇气。